寿阳，你我从小相遇，我知道缘分会让我们再次相见的，只是我没有想到竟然换了一种身份。今天晚上你们谁也别想离开这里。所有妖化过皮后的后颈都有一个结，现在就让我扒了你的皮，看看你的真面目。他喊你秋桑，他爱的是秋桑，不是你。我杀了秋桑，画皮成他的样子。谢谢你，让我知道了什么是爱的滋味。